Cause I'm always heading your way. And I know exactly what I'm looking for. Wow, 祝你们幸福美满。谢谢爸爸。祝你们两个永结同心。谢谢妈妈。这就我看我水母诶。我较紧生囝，吼，你两边的父母亲较紧抱孙。那娶我姐没那么简单，先完成这个动作三十。没有没有，你的脚要过来，你的脚这边脚。停，看我。好，完成。生活表可以吗？好，成功，开始。加油！我有没有？你帮我看一下。好像跟墙壁没有什么关系。老婆，我爱你，以后包办所有的家事，每年带你出国玩，细心呵护，为你做牛做马。老婆，来娶你了，请进。今天娶你回家，以后家事都我做。确定吗？猫咪我来养，猫咪我来喂。那以后你铲屎哦，铲屎都我铲。啊，然后每年带你出国玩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一梳梳到发尾，二梳白发齐眉，三梳儿孙满地，四梳永结连理，五梳家和万兴，六梳姐姐大喜之日，妈妈祝你新婚快乐。凯龙，妈妈今天把嘉玲交给你，你要爱她，疼她一辈子。能走在一起很不容易，要坚持。你跟我相知相爱，做给大家看了、啊。我要你们幸福美满啊！嗯，好，可以了，可以吃了。我们疼，心疼啊！亲爱的爸爸妈妈，我好像长大以后就没有那么郑重的叫过你们。谢谢你们给了我一个温暖的家。我是一个很普通，有时候脾气也不太好的女儿。可是你们是这个世界上最支持我、最疼爱我的人。最后想对你们说，今天我结婚了，但是我今天没有离开这个家，我们永远是一家人。我爱你们，爸爸爱你们。爸妈，我会好好照顾嘉玲的。你们嫁女儿。也不用担心，因为等于是多一个儿子，我会跟嘉玲一起好好孝顺你们的。那我们有什么问题，我们会好好沟通。爸，我们认识很久，并不是这样才认识的。放心，把女儿交给你。谢谢。好。